呢，特别在实体课程里面，有些时候所有的动作这么聪明的东西，动作就只差一个小步骤，可是那一个的细节就让你可以搞了1个月都搞不出来。可是呢，有温迪老师在旁边呢，不只可以立马就找到。而且他一不小心还发现，你这边其实还有另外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小捷径或者是小方法，马上又开始这个举一反三啊，然后就多了很多其他的方式跟做法，就像刚刚我生成的那个文案，就是他帮你想到有一些你没有点到的，或者说你觉得理所当然的部分，他找出来发现，对耶，他也算是其中的一个知识点跟痛点，所以就觉得非常棒，很好用，一个下午让你省掉1个月的时间。欢迎加入免费群组，接受开课通知哦。